通胀标题符合预期，美债几乎岿然不动，标题之下藏着什么信号？ SpaceX 低点反弹超40%，空头开始迅速溃败，仓位变化之后，或许还有追涨机会。美国散户投资了3万亿货币基金，然而收益率却刚刚跑平通胀，这笔投资合理吗？今晚我们就把这几件事说清楚。那么先赞后看，就开始今天的节目吧。受温和 CPI 和小云强劲财报的刺激，周三美股走高 ，AI 基建概念股集体上涨。小云表现强势 ，Nebius 涨超30%，CoreWeave 涨近20%，DOCN 和 Iron 涨近10%，同时带动了中云的反弹，包括 SpaceX 涨近10%，甲骨文涨超5%。但7巨头表现分化，除英伟达强劲上涨外，其余6巨头纷纷哑火。在跷跷板方面，半导体存储强势反弹，软件则几乎全面疲软。Jason 今天也开仓了做多 SMH 和做空 IGV 的短期配对交易，希望未来2周能有一个不错的表现。其他市场方面，2年期美债收益率略微下降2个基点，10年期没有变化，而30年期反而上升了2个基点，体现出债市对通胀和加息的谨慎态度。另外，今天美国财政部拍卖420亿美元10年期国债，中标利率 4.683%， 并出现些许尾差，为2007年以来同期限国债拍卖的最高水平。其他资产变化不大，中东局势也没太多进展，不过股市依然在宿醉状态下继续前行。CPI， 美国7月 CPI 同比上涨 3.4%， 环比从通缩 0.4% 转为通胀 0.1%， 符合预期。核心 CPI 同比上涨 2.5%， 环比从 0% 重新抬头到 0.2%， 同样符合预期。整体来看 CPI 降温有所放缓，并且核心 CPI 还略有抬头，虽然符合预期，但也为短时间内快速降温埋下了一些不确定性。具体来看，在7月油价上涨的背景中，能源保持了环比通缩 0.1%， 是拉低整体通胀的最大驱动力。食品也几乎处在零通胀水平线上，没有像6月那样贡献 0.03% 的环比涨幅，可以说实属不易，起到了稳定整体 CPI 的作用。在核心方面，7月核心服务环比通胀 0.14%， 比6月加速了不少。其中权重最大最重要的住房租金变化不大，维持了前几个月的低位水平，这是一个好消息，也为后续通胀稳定奠定了基础。接着，在和油价关系比较高的交通服务里，机票出现了提速上行，但汽车保险又维持了连续降温，导致整体交通服务温和上涨了 0.02%， 涨得不多，但也确实中断了5、6两月的连续通缩。权重排第2的医疗保健和权重第4的教育通讯也出现了升温迹象，尤其是医疗保健，它在7月贡献了 0.04% 的环比涨幅，是除住房外贡献最多的。但好消息是，医疗保健的波动不小，最近几个月经常出现前后天地板的行情，而且通常也和油价关系不高，所以它还能不能维持高水平通胀，我是持保留态度的。在核心商品方面，7月核心商品环比通胀 0.04%， 是去年9月以来的最高值，里面包括交通、家居、服装都打断了通缩趋势，出现了小幅度的温和抬头。可以说，关税下降释放的商品价格风险已经开始边际放缓，下面的涨价接力棒可能转交给了能源。总的来看，我认为7月 CPI 虽然符合市场预期，但各个分项比较混乱。在好的一面，食品能源、住房租金、交通服务比较稳定；而坏的一边，在经历了近半年的战争后，核心商品开始升温，为后续通胀埋下了不确定性。今天数据公布后，10年期和30年期美债收益率基本持平，2年期收益率小幅下探3个基点。而期货市场定价的9月加息概率也从昨天的接近55开变成了64开，但年底加息的概率变化不大。这说明在标题符合预期，但内部分项比较 mix 的情况下，债市投资者没有改变压住加息的大方向，但把加息时点从9月移到了10月、12月。可以说，今年年内加息仍然是高概率事件。不过，现在距离8月 CPI 和央行年会还有一段时间，在这段时间里，如果川普不搞什么大幺蛾子，油价和通胀预期也没明显升温，那么在市场今天避开了通胀问题后，在接下来的2、3周里，我认为风险偏好仍有回暖空间，短期情绪也会继续高涨。想投资美股，但没有金融背景，每次交易决策都靠感觉，投资一段时间，但却没有属于自己的投资体系。美投团队为想要系统性学习美股的投资者，专门打造了美股训练营。训练营一共15天，每天30分钟，
有专业分析师做你的班主任，有课程，有作业，有美投君直播，专属问答区有问必答，期间还送美投 Pro Plus 全部权限，不是那种买完就吃灰的课程，而是真人手把手带你入门，帮你建立一套适合自己的投资体系。美投新手训练营的质量和价格都非常良心，前2期反响特别好，场场爆满，很多朋友没抢到名额，现在已经可以接受新的报名。为了保证质量，本期只开放200个席位，还有5天截止。详情和报名链接在置顶评论，感兴趣的看官不要错过。狙击空头，资本开支超过收入2倍，一批一批的限售股解禁，这本是 SpaceX 的空头逻辑。在过去几个月里，空头也因此赚得盆满钵满。不过，当空头处于极端水平后 ，SpaceX 突然开始反弹，做空资金也开始迅速撤退，甚至出现了些许轧空迹象。不得不说，做空马斯克还真不是一般人能玩的。据 CNBC 报道 ，S3 Partners 的数据显示 ，SpaceX 的空头仓位占可交易股份的比例已经从上周的34%峰值快速降到大约11%。而 SpaceX 股价正好从上周的低点开始反弹，目前已经反弹超过40%，来到了$148附近，比$135的发行价还高了约10%。那么空头比例为什么会降得这么快？ CNBC 认为这里有2股力量。第一股力量是空头回补，做空者先借股票卖出，退出时就要把股票买回来。股价已经在上涨时，这些被迫或主动出现的买盘会进一步放大反弹。对此 S3 Partners 的判断是，愿意做空的资金已经投入的差不多了，一笔交易能够承受的资金和涨跌幅毕竟有限。第二股力量来自流通盘的扩张，上周四超过 9.11 亿股 SpaceX 股票获得交易资格，相当于 SpaceX 总股本的大约 7%， 数量还超过 IPO 发行的 6.39 亿股。即使空头持有的绝对股数没有变化，可交易股份这个分母变大，空头比例被自然下降了。CNBC 继续说道 ，SpaceX 上市后的第一份财报显示，资本开支超过收入2倍，巨额投入带来的现金消耗一度压低股价，也吸引了大量做空资金涌入。可随着第一轮解禁落地，原来非常有限的流通盘迅速扩大，拥挤的空头交易也开始松动。当然，后面还有更多股票将进入市场。根据招股书，8月20日将再解禁 3.19 亿股，9月大约还有7亿股，10月的规模也接近7亿股。员工和早期投资者都会获得更多套现机会，潜在抛压可能会放大波动。而当流通盘变大后，如果看空情绪重新升温，投资者建立新空头仓位也会更容易。这也为 SpaceX 后续走势注入了不确定性。Jason 认为，过度拥挤的空头仓位可能是导火索。当面对些微涨幅或者消息等缘故导致空头松动时，空头会开始平仓退出。但经历了腰斩级别的下跌后，市场可能根本没有足够的流通股或者卖盘来让你平掉，空头就不得不以更高股价回补，而高股价又滋生了更多空头回补，如此循环，这就是典型的轧空效应。再加上这2天的小云业绩带动和市场情绪回暖，以及一堆机构的联合发生，这几股力量可能还会继续推高股价。所以还是那句话，无论是曾经多头拥挤的半导体存储，还是空头拥挤的 SpaceX， 极端仓位大概率会有反向走势。另外就是不要做空马斯克，他实在太会狙击空头了。财富管理第2期，今天《华尔街日报》说，有超过3万亿美元的钱被美国散户投到了货币基金里，这个规模在历史高位附近，但货币基金的平均收益率却从高峰期的 5% 降到了 3.5%， 也就刚刚追上通胀。那为什么还有这么多人投货币基金？为什么不考虑收益更高的股票债券呢？75岁的退休飞行员唐罗斯就是一个很典型的例子。罗斯的投资组合有 85% 是股票，剩下的 15% 都在一只收益率仅为 3.62% 的货币基金里。他研究过历史熊市，认为熊市通常不会超过3年，所以放在货币基金里的钱就要足够覆盖这3年的生活开支。如果出现现金不足时，反而要卖出股票来补充。从顾问的视角看，罗斯持有太多现金，可从罗斯自己的视角看，这笔钱是一道3年生活费的安全垫。更何况罗斯已经把 85% 的资产放进股票，整体配置并不保守。现金在这里承担的是流动性和心理稳定功能，单纯比较收益率并不能决定现金的价值。作者继续说道，罗斯基本只投股票和现金，但非常不喜欢债券。他认为过去10年债券收益表现很差，
部分债券型 ETF 的10年年化回报只有区区的1%。既然债券收益率这么低，那当理财顾问向罗斯介绍更屌的私募信贷时，他也直接表示：别，您负责遗产规划就好，剩下的我自己决定。私募信贷这玩意儿太复杂，费用太高，而且我也要反问您一句，为什么您希望我投资私募信贷呢？ Thriven 的首席财务与投资官戴维·罗亚尔认为，客户不愿意投资债券，是因为2022年的股债同跌，扭曲了很多投资者对债券的印象，也让大家忽视了久期资产能提供的分散效果。因此，罗亚尔建议考虑投资级公司债，并通过不同到期日来搭建一个债券梯子。如果客户连传统债券都没兴趣，部分顾问就会推荐缓冲型 ETF。Second Capital 首席投资官托德·斯坦凯维奇提出，面对65岁的客户，财富顾问很难建议对方全部持有股票。他的做法是利用期权策略，替客户挡住一部分下跌风险，同时放弃一部分上涨空间，再把不同重置日期的产品组合起来。说白了，就是利用期权折腾出来一个类似固收的组合。斯坦凯维奇认为，这类产品比购买银行结构性票据更便宜，也能提供相近的保护。不过，如果接下来股票回报还不如货币基金，投资者留在现金里反而更划算。您这不是废话吗，老哥？最后，作者总结道，散户为什么要在货币基金里投下3万亿美元？这比收益率高低更复杂。散户对2022年的股债双跌仍有 PTSD， 也知道顾问和资管希望购买费用更高的产品。而债券、缓冲型 ETF 和私募信贷虽然都有适用场景，但每一种方案又引入了新的风险，所以到头来一看，还不如老老实实的放在货基了，躺平不看。Jason 认为，文章开头飞行员的例子对大部分散户来说非常值得学习，留下3年的兜底生活费在货基里，然后把其他资金投在股市里很科学。当然，我也要补充一个方法，就是你光投资不看是不行的，你需要在固定周期里做再平衡。比如每月或者每个季度查看一下股票是不是涨太多，现金是不是超过了3年兜底的量，在股票里面板块与板块之间，个股与个股之间是不是过于分化，以至于严重偏离了当初设定的投资框架。如果是的话，把涨多的迁移到跌多的里面，做到股票比例均衡，再把多出来的现金放在股市里，做到资产类别平衡，加上我们之前分享的控制欲望减少不必要的消费，就是最大的养老金和风控手段。这么坚持做下去，相信一定会起到非常不错的复利效果。最后，如果顾问现在建议你投资私募信贷，拉黑他，不要迟疑。好了，接下来是彭博5大科技新闻。第5，苹果任命美国航空前高管加藤为政府事务副总裁，接替退休的亚当斯。此举意在应对特朗普政府关税压力，强化库克对华盛顿关系管理的布局。第4，维珍银河将 Delta 级太空飞机首次全动力试飞推迟至2027年2月，称需更多时间完成航电安装，同时新增预定带来5000万美元额外收入。第3，思科营收指引达180亿至182亿美元，大幅超华尔街预期，称受益于 AI 数据中心网络设备的广泛性创纪录需求，股价盘后上涨 1%。第2，麦肯锡数据显示，美国数据中心电力申请仅约 28% 可能落地，多因项目重复报批而落空，电网商收紧审批，德州已叫停审查，电力瓶颈加剧。第1 ，Cerebras 硬件收入同比降 23% 至5410万美元，逊于预期，云计算收入近翻2倍至 1.26 亿美元，硬件订单波动大，股价盘后重挫约 17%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。我是 Jason， 陪伴你投资跳动的每一天，咱们明天见。